村里有一个小伙子啊，一直是咳嗽不止，好几个月都没有见好转哈。然后呢，隔壁村有一个行医多年的老中医告诉他呢，山上呢有一种植物呢，它的外形呢，开出来的花朵呢像莲花一样，但是却呈大红色的一种植物，叫做洋荷，可能很多年轻人都不知道哈。他说呢，这个东西呢对他的这个帮助特别大，也有人会把它叫止咳大王哈。今天呢，我们到这个竹林里面来挖笋子的时候呢，意外发现了一颗，我拍给你们看一下，咱们一起来认识一下啊。就在前面这个位置啊，所以农村呢很多这个花花草草就是这样子啊，你认识它它就是宝，你不认识它就是草。我们进来挖东笋的时候呢，一个眼尖的小伙伴呢就在这个位置发现了它哈，然后呢都拿出这个手机来拍照。然后呢，我仔细查阅了相关的资料呢，他发现呢，它确实是个好东西。在很久以前，这个《本草纲目》啊，《本草拾遗》里面呢，就有着它的记载哈。我呢，把这个镜头呢拍前一点点去给你们看一下。你看它的外形是不是像这个莲花一样，但是却呈大红色，又像辣椒的形状哈。然后我手机里面搜了一下，它叫做洋荷，确实是一个好东西。在我国江西、广东、浙江的话，有着它的分布，这应该是它的种子哈。它是呢属于多年生的一种草本植物，确实是一个很好的东西啊。老一辈的人呢把它叫做止咳草或者止咳果，这样对这个长咳不止的人呢，它确实是有一点的帮助哈。不知道你们见没见过啊？虽然说它是一个好东西啊，但是具体怎么用的话，还是要在专业的人士或者医生的指导建议下才可以用。不知道你们见过没有？可以留言讨论一下啊。